这套软体超赞的，是完全免费的，然后我可以用它来做一般的性的录音，或者是我要拿来做 DJ 的 mix， 这都可以的。所以我们今天就来做一个主题，叫做动物大合唱，就是我们可以自己模拟一些动物的声音，像狮子啊、老虎啊之类的，我们都可以来做做看，然后将它合成起来，融入音轨，变成一首新的音乐。好，那这就是 Audacity， 它非常的简单实用。我们看一下左边上面，这就是它音量的控制。声音的控制，像暂停，我们放在上面，它就会告诉你播放还有停止，移到起点和移到终点。那这就是录音键了。我们点一下录音键，我们就可以开始录音了。像我们看到它的波纹，就知道说它现在已经开始将我的声音录进去。好，停，好，听看看。这是我们刚刚说的声音，像我们看到它的都已经被录进去了。好，停。那不喜欢的话可以按叉叉，它就被这个音轨就被删掉了。我简单的介绍一下它的操作界面，像这边就是控制音乐的这个部分，我们一般的音乐控制的键都在这里。好，那我们这就可以做一些录音，还有停止，还有播放之类的动作。那接下来这个就是选择的工具，我可以选择我只要这个部分录音，对，然后我甚至可以选它，然后按 Ctrl C、Ctrl V 贴上 ，Ctrl V 贴上，它就可以被我做一些修改，录音。好，那接下来这个是风波工具，就是我们可以把它的波形改得比较强烈一点，或者是小声一点，好像我点这边，这样子这样就是渐渐的大声，然后前面就是小声，所以我们来听看看。那我现在切回选择工具，点前面，那我们这就可以做一些录音，还有它可以做一些变化，这是主要是声音。那如果我们不喜欢这些效果，我们甚至都可以很轻易的将它来做一个回复的动作。其他部分其实还好。然后另外可提到的就是变大变小，就看起来容易编辑细部的内容，或者是我们可以缩小，我们可以看到整体的情形。其他的要提的地方特别注意一下，就是我们要用哪一支麦克风来做录音，这边都要选，因为有些电脑可能是笔电它有内建的麦克风。它也有说可能装在耳机上的麦克风，那 Audacity 不知道你要用哪一支麦克风录音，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方式来选。另外一个就是右边这个是喇叭的播出，就如同我刚刚讲，我们有时候我们的设备它不只是一个喇叭，例如它也有耳机，它也有内建的喇叭，或者是它又外接一个喇叭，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用它选说我要用哪一个喇叭做输出，这样我们就可以很顺利的开始操作这套软体。好，那我们录制一些动物的声音。首先我录制的是猫的声音，那我自己来模拟一下好了，喵喵，然后再录制一些狗的声音，汪汪汪汪。不好意思，我的声音不太擅长这个模拟这些东西，但是没有关系，我们只要取一些样本就好了。好，来这个恐龙的声音。好，这样子就好了。接下来这个部分我们先静音下来，因为我们等一下要用到的素材就是这一些素材。那我们要去挑个音乐吧，来做它的基底。这时候我们就打开网路，我们输入关键字 YouTube Music Library。好，进去之后，这边有很多像这个 YouTube Audio Library， 我们点进去。音效库这个网站超帅的，就是说它的免费音乐在里面非常多的种类。那我们是不是可以用呢？我们就要详细去看它的授权类型，大部分都是 OK 的。我们来听看看。这个比较灰暗一点点，但是它又是电音和舞曲，所以它等下节奏其实是蛮分明的。我想我们就可以用这个东西来做一个示范好了。那首先我先把它载下来，我们看到右边这边有下载，点一下，它已经开始在下载，拖到旁边，
拖到桌面来。好，我们就得到 Cold Water 这一个 MP3， 我们就可以把它关掉了，音效库可以关掉。好，点一下 Audacity 打开。好，这是我们刚刚的录音。好，我们先不理它，我们就把它缩小一点点，因为它资源直接把档案拖进来 ，Cold Water 拖进来。我们来新增另外一个音轨。好，我们看到为什么音轨都是2个啊？因为是立体声，就是一边是左耳，一边是右耳，所以其实左耳和右耳声音可以不一样。进来之后，这边是被我静音的，如果没有静音的话，等一下播放会听到2个声音。好，点过来听看看。好，这样没问题，我们就可以开始做合成哦。首先，动物大合唱，我们先看看这个背景的音乐声音太大声了，然后我刚刚录的声音太小声了，所以我就先来解决这个问题。我们说我们可以用风波工具来处理，但是其实整段都应该要小声的，怎么办呢？这边就把它全选，我们用这样子选好了。选起来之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工具啊，效果这边。效果这边有可以将声音增幅或者是减少的这个地方，这就是大小声的调整。我们可以用这个地方一次来处理，我们就点增幅一次。好，那我们就告诉他我们要大声还是小声，我要往小声跑一点点好了。增幅是负8，预览听看看，小声很多，我们就这样子。好，完成之后就按确定。我们看一下，我们这个背景音乐就变小声了。那我的声音应该要拉大声一点点。选起来，那我们就再用一次刚刚的工具。刚刚是用的是效果，然后增幅点一下，我们把它稍微大一点点。这边说你是不是允许把它剪掉呢？什么意思呢？就是当我们这个音波很大的时候，然后它大到它的边界之外，是不是允许把它剪掉？因为剪掉的话，其实它就失真了。好，那我是觉得说 OK 啦，那就把它打开来。我们增加了4，然后按确定。好，这样子的话，这样子这2个声音才可以一样大声。我们来听看看。录制的是猫的声音，那我自己来模拟一下好了。好，那我这边把它放大一点来处理，比较容易看清楚。我们来做一次合成。首先我录制的是猫的声音，那我自己来模拟一下好了。喵喵。好，我想要用这一个来做文章，这个我就选起来，然后 Command C 复制起来。我现在新增一个新的轨道，新增一个立体声轨道，来听看看哪边有拍子节奏开始的时候，就来做这一个声音。我先把它静音起来，因为这是我的素材放在这里。来看看这里好了，这里好像开始节奏清楚了。好，从这边开始，所以我就 Command V 贴上。喵。好 ，OK， 然后这底可以拉过来一点点。喵。去抓它的拍子，听看看。喵喵，没有在拍子上。好，选起来。这时候比较需要一些时间来处理，因为我们要把它放在拍子上面，放大一点，看得细一点。顺便可以看它的拍子。喵。用这个来移动。喵。再点一次来看看。喵。喵。太快，拉后面一点点。好，接着就是跟前面一样的距离，因为它就是一个拍子一个节奏，所以前面的距离取一下，抓到了就很好处理。喵。喵。喵，太快，再听一次。喵
喵喵，这个地方前面一点点。完成之后，我就可以选起来，因为它就是一个节奏嘛，所以我选起来之后 ，Command C，Command V。如果是 Windows 电脑的话，是Command V 在这边 ，Windows 电脑是 Control V， 这样我就可以有一个连串的声音了，把它选起来。这还是要抓拍子，听看看有没有在拍子上。喵喵喵喵喵喵，有在拍子上面了，这样我们这个拍子就抓到了。好，那我再看看还有什么声音来用一下。这个是什么声音？听看看。我先变成独奏，独奏意思就是说只有这里有声音，其他都不要吵。来听看看这是什么声音？喵，哦，这就是喵的声音。那这个呢？喵，一样，那我就不用这个，这个。好，那我用这个好了。Command C， 复制起来 ，Windows Control C。好，然后这个地方再下来一点，那现在变成这里不要有声音了，静音。这个也不要静音，这里是主角。好，出来，然后我再来新增一个轨道，轨道新增一个立体声道，下面又有一个轨道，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来看一下。这边听，喵喵喵喵。好，这个时候这边来这个声音，一起来吧。Command V 贴上，这个拍子有了，这个拍子有了，然后接着就选起来。我可以把它再复制一次 ，Command C。Command V， 来听看看。喵喵，好，这边又太慢了。那这时候我可以，其实因为刚刚是一拍一拍嘛，就是我可以半拍半拍，就是让它的空间减少。那我现在因为选起来了，所以我很难控制，旁边点一下。然后再换这一个，再选这一个，现在变半拍。半拍就是这个两个要等于一个这个的空间，所以它大概是这样子。听看看，我们用这个来听。喵喵，太慢，这个地方还是要有点耐心的，不好意思。啊，听看看。喵。好，可以咯。好，这个时候我就可以选起来 ，Command C，Command V， 然后我们把它缩小一点来听看看整体的情形。喵喵喵喵喵。好，然后再来听看看还有什么可以用到的内容。来，我再示范一个内容好了，然后这个样按独奏听看看。好，用这个声音好了。好，选起来 ，Command C， 复制起来到下面去。然后，我刚刚忘记了把这个独奏关掉，好，这样就会有了。啊，听看看这样子的声音。好，这样就好了。刚刚那个没关掉，这个要静音。那一样，我要编辑，我最好是再多做一个音轨，所以我轨道再新增一个立体音轨，这样我就会有各种不一样的音轨。
我一样，我把它放在这里 ，Command V， 放在拍子上这边，放在这里，好，听看看。喵喵喵喵。好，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因为我现在这个音轨的前面其实是有一点点空白的，所以变成导致我拍子不准。我要过来一点，我重新弄。这里我不要按，直接按 Delete 就没有了，Delete 按一下就没有了。好，这样选起来 ，Delete 按下去就没有了，所以我就可以再一次，这样就可以蛮准的。Command C， 好，缩小一点点看看，缩小，放在第一拍，这里有，这是第一拍。它的位置已经跑掉了，我直接把它删掉算了，重来。放在第一拍的位置 ，Command V 贴上，第三拍，贴上，好，这个再过一个拍，这样子过来，贴上，来听看看。喵喵好，这样子的话，这样子这个部分有咯。但其实它很好玩啊，就甚至我还可以做一些其他的变化，像我这里选起来，然后我的效果这边还有很多的东西可以玩，像变更音高，点一下，我们就可以让它可以变更音高。像这边到这边，我们可以去变更5、6、7，按确定，超过了，最高到这里，按确定，它声音音高就被我变了。喵，好，像这样，我也可以这样选起来之后 ，Command 键压住，是 Shift 键，应该是可以挑选，不能挑，好吧？那我们就知道这样子一段一段的也可以这样做，就像刚刚做的这个部分，效果变更音高，拉到最顶，确定。然后换这边，效果变更音高，完成。好，听看看。喵喵。完成之后，因为它整段都是节奏，所以我可以整段选起来，然后就可以做大量的复制咯。好，这个先从这里选到这里 ，Command C，Command V， 好，它还是得这样子一段一段贴上，然后我把机拿掉，听看看，还不错。喵喵。蛮繁杂的，所以我就自己再编辑了一下，那这段我就没有录出来，所以我们现在把它编辑了一下之后，我们变这个样子，听看看。我们可以把它缩小，可以看到其他的情形。这样子点，4个轨道，5个轨道，6个轨道，大致的看一下。
好，大概是编辑成这样子。然后觉得这些轨道太复杂，所以我要整理一下这些轨道。首先，我将刚刚录进去的这个材料的声音我就不要，我就把它删掉了。然后这3个轨道我觉得太多了，所以我可以这样选。我先把它打开，这些都是我刚刚录下来的声音，也就是它是我自己的声音，不是从网络上面下载的。这里我可以按 Shift 选住它2个轨道 ，Shift 压住可以连选，再选。我现在选择了4个轨道，轨道我可以这样做，轨道点一下，然后这边有个叫混音，我们可以将混音，而且它算会为新的轨道，点一下之后，它会产生一个新的轨道。看这个轨道上面的内容全部都在下面，所以这个轨道就可以取代上面这一些轨道。我们可以把上面这些轨道删掉了，这个就删掉，不要。我们就下第1个轨道就好了，就是刚刚那个唱歌的轨道，这个也不要。再听看看，这样等于轨道被混合成2个轨道，可以听看看。点。好，不错，我们刚刚声音都被录进来了。这是一种录法，就是说我去截取一些声音的特征，然后将它，把它放到这些音乐里面。那还有一种就是说我直接就用它的背景来唱歌的，这是比较简单的做法。那我这2种都示范。我现在就在新增一个轨道，新增一个立体声轨道。好，那现在我就可以再录一些音。好，那我想，我们就来听看看吧。现在就现场的来录。人之初，性本善，性相近，习相远。孔儒教，性乃迁，教之道。贵以专，昔孟母，择邻处。子不学，断机杼。念窦三，有一方，教五子。巨阳，养不教，父之过；教不严，师之惰。子不学，非所宜；幼不学，老何为？子欲不着，不成器；人不学，不知义。为人子，方少时，亲师友，学礼仪。香九龄，能温席；孝于亲，所当执。融四岁，能让梨。弟于长，宜先知。首孝悌，次见闻。知某数，是某文。一而十，十而百，百而千，千而万。三才者，天地人；三光者，日月星；三纲者，君臣义。父子亲，父父顺。日春夏，曰秋冬。此四时，运不穷。曰南北，日西东。此四方，应乎中。曰水火，曰金土。子午行，本乎数。十干者，甲自癸；十二之，子自亥。日黄道，学礼仪。好，到这边，那我后面都不要了，后面录烂了，所以我就把这边选起来，往后面拉，拖曳。
拖到最后按 Delete 删除，所以就到这里听看看。学不知义，为人子，方少时，亲师友，学礼仪。好，这里不错。那我现在将这个音轨，因为这音轨录得很长了，把它缩小一点点，我就可以再复制一次。我就取这一段音乐 ，Command C， 到这边 Command V 贴上，放大看看，这样子它应该就会有在音乐节拍上，点一下，听看看。人之初，性本善，拍子不对，听看看。人之初，性本善，性相近，习相远。苟不教，性乃迁。教之道，贵以专。习孟武，择邻处。子不学，断机杼。燕窦山，有一方。教五子，名俱扬。养不教，父之过；教不严，师之惰。很好，这样子的话，这一段就不错。然后因为它在拍子上的东西，我们就很好处理啊。所以我这一段我可以再把它给玩一下，我可以再玩。我点这边全部选起来。选到这边 ，Command 加 C， 好，回来听看看。断机杼，燕窦，从头来听，这一段我要拿来用，好，听看看。等一下，后面的音轨整理一下，这个没有要用，先丢掉，然后再新增一个音轨。我要再用这个音轨再来做一些其他的事情。好，来。然后其他不用这么大，先缩小，看得到一点点就好了。我现在主要编辑这个音轨，听看看。人之初，性本善，性相近，习相远。民不教，性乃迁。教之道，贵以专。好，题这边不错，来个二部吧。Command V 贴上，好，再听看看。迁教之道，贵以专。习孟出，性本善，性相远，燕窦山，有一方。教五子，养不教，择邻处。教不学，断机杼。燕窦山，有一方。教五子，名俱扬。我们看这边的音轨，这边的音轨和这边的比较一下，我们发现它像这个特征好像落后了一点点，所以我们这一段应该是落后了一点点，可以往前面拉一点点。然后这样子应该会 match， 因为我们看到这三只金嘛，1、2、3， 1、2、3， 1、2、3，我看一下有没有 match。独奏好了，独奏，这个是静音，静音，这个也静音，然后这个就不要静音，我们听这两句就好了。乃迁教之道，贵以专。人之初，性本善，性相近，习相远。燕窦山，有一方。教五子，名俱扬。养不教，择邻处。有点难分清楚。乃迁教之道，贵以专。人之初，好，这边来一个增加音量，这里点一下，然后我们就把它增加音量。第一步大声，第二步小声，听看看。教之道，
贵以专，席孟母，择邻处，子不学，断机杼。燕窦山，有一方，教五子，名俱扬。养不教，父之过；教不严，师之惰。燕不学，非所宜；幼不学，老何为？子欲不教，父承器；人不学，不知义。为人子，方少时，亲师友，学礼仪。人之初，性本善，人不学。好，这样可以。那这个静音拿掉，听看看这样子的编辑。初性本善，性相近，习相远。民不教，性乃迁，教之道。贵以专，人不出，则邻善。人不学，性相近。燕窦教，有一方，教五子。贵俱扬。养不教，则邻之过；教不严，师之惰。燕窦山，非所方。教不学，老俱扬。人不教，不成器；人不学，不知义。为人子，方少时，幼不学，学礼仪。人不说，性本善，性相学，不相远。为人子教，方少先，教之道，学礼专。席孟出，性本善，性相学，断相远。燕窦山，有一方，教无道，贵俱扬。席孟教，择邻座，教不学。或者是这边可以静音，我就听主旋跟这里的声音。教之道，贵以专。席孟母，择邻处，子不学，断机杼。燕窦山，好像还蛮准。教五子，名俱扬。养不教，父之过；教不严，师之惰。子不学，非所宜；幼不学，老何为？子欲不着，不成器。人他这里有一点那个欲不着呢，也没有讲好。子欲不着，不成器。人像这种可以修，我要听看看这里在说什么。这个静音不是，是读奏，听看看。子这里说错了，这应该是这样的。欲不着，好，那这个子就删掉，那这个就往后面延一点点，这样就好了。这边就用这个过来啊，不行，过来，它就粘住了，粘住了怎么办呢？我们可以用切割的工具，找一下切割的工具，这里可以点一下，我这边想要切割。好，那看一下怎么切割。那用剪下的也可以，就是我这边选起来之后，选到这里，然后把它剪掉，剪掉完之后，在这边再把它贴上，这样子就那个缺点就没有了。我用这种方式可以修，所以有时候唱错也没有关系，因为它可以修。老何为？欲不着，不成器；人不学，不几乎听不出来他哪边有错。我把那个独奏拿掉，听看看。学礼何为？欲不着，不成器；人不学，不知义。为人子，方少时，亲师友，学礼仪。好像还稍微快了一点点，我再往后拿一点点。好，那因为这些都是一样的，所以其实都是我的声音，那变化真的是太少了，所以我可以整段。我们整段就可以来玩一些效果音效，像我刚刚说的，我们可以变更音高，来听看看。太可怕了，来降低，听看看。人之初，性本善，性相近，这个可以，习相远。苟不好，教，就确定。性乃迁。这样声音会比较有变化，所以这边有变音了。来把这个再听一下，从这边开始。教性乃
梦则领子，子不学，断机杼，燕豆山，有一方，教无子，巨阳，养教无子过，教不学。这里太吵了，这边点一下，使用变声音的这个，把它缩小，这边点它一下，这边告诉它我这边缩小，然后这边再放大。好，然后再用这个再听。燕豆山，有一方，教无子，巨阳，养教无子过，教不学，师之惰，子不学，非所宜，幼不学，老不为。欲不夺，不成器，人不学，不知义。为人子，方少时，亲师友，学礼仪。子出性本善，性相近，习相远。教性。下面这个太快了，这个稍微慢一点点。好，这样子。燕豆山，有一方，教无子，巨阳，养教无子过，教不学，师之惰，子不学，非所宜，幼不学，老不为。欲不夺，不成器，人不学，不知义。为人子，方少时，亲师友，学礼仪。子出性本善，性相近，习相远。教性还是再快一点。好，再慢，把它往后拉。燕豆山，有一方，教无子，巨阳，养教无子过，教不学，师之惰，子不学，非所宜，幼不学，老不为。欲不夺，不成器，人不学，不知义。为人子，方少时，亲师友，学礼仪。子出性本善，性相近，习相远。教性先教之道，学礼仪。梦则领子，子不学，断机杼。燕豆山，有一方，教无子，巨阳，养教父之过，教不学，师之惰。燕豆山，有一方，教无子，巨阳，养教父之过，教不学，师之惰。为人子，方少时，亲师友，学礼仪。欲不夺，不成器，人不学，不知义。为人子，方少时，亲师友，学礼仪。这个就是动物，大和唱，大人出性本善，性相近，习相远。大教性乃迁，教之道，贵以专。梦则领子，子不学，断机杼。燕豆山，有一方，教无子，巨阳，养教父之过，教不学，师之惰。子不学，非所宜，幼不学，老不为。欲不夺，不成器，人不学，不知义。为人子，方少时，亲师友，学礼仪。人不出性本善，性相近，习相远。大教性先教之道，贵以专。梦则领子，子不学，断机杼。燕豆山，有一方，教无子，巨阳，养教父之过，教不学，师之惰。子不学，非所宜，幼不学，老不为。欲不夺，不成器，人不学，不知义。为人子，方少时，亲师友，学礼仪。我要挑战10个。为人子，方少时，亲师友，学礼仪。10个。And unreachable。10个。Check it out。这个就是动物，大就是和，唱，这个就是唱，大唱10个。那么大教性乃迁，教而道，贵以专。10个。燕豆山，我要挑战10个。教无子，巨
Check it out. 洋教父子过教育学士多生大非属幼不觉导致育不着父亲气洋学父回答方少时学理人如出性善性相性性相回答教性相 The DJ accepts no responsibility for the next record. 教育四个洋教父子过教育学士多生大幼不觉导致教父亲过教育学士多为人方少时幼不学理 I can't believe I let you talk me into this. 这个就是动物大合唱。